大家好，我是欣欣。今天下雨了哈，也不能干活了。然后那个，再一个就是这两天感冒了，还没好利索。然后今天就不能就是给大家正常更新了。然后我今天呢就随便给大家拍一个吧，就是看看我们家的风景，还有果树呀。然后到最后再去鱼塘里钓个鱼，给大家看一下。然后我先去换身衣服啊，我让衣服就淋湿了。衣服咱换好了哈，姐妹们，穿的雨衣，淋不湿，淋不透。然后呢，下雨，你看我们只有下雨才有时间休息，平时不下雨都需要干活的，天天都是这样子。走，带大家去玩一下。这个呢就是我们的枣园，这个枣是我们当地的大肠枣再给大家尝一下啊，非常的甜有一个缺点就是不耐运输。现在这个口感就非常好了，但是再过1个礼拜以后它就好吃了。我带大家去看苹果，这个呢就是苹果园，然后这棵树有50多年了，然后这一棵树能结2000多斤，大家看一下哈。这叫金帅就是现在吃可能有点酸，但放一放的话是非常好吃的，非常面中老年人比较喜欢。带大家去看山楂。那个我身后的这些呢，全都是这个核桃就是那个薄皮核桃。就是由于今年上半年这个我们这都缺水，大家都知道非常干旱它做果期的时候缺水导致了这个果子全部落掉了。今年产量不行，基本上是没结个头也小，就上半年天旱嘛就没有挂住果。好嘞，我现在带大家去看那个山楂普通的山楂咱就不看了哈，我带大家去看那个甜的山楂，是甜的，大家第一次听说是不是？走，来，这个就是刚才我给大家说的那个山楂，甜的，是不是大家很好奇？山楂都是酸的，怎么还有甜的嘞？是吧？但是确实是甜的，越放越甜它有个优点就是甜，价格好。缺点就是树长得特别慢长得特别慢。这棵树得几年了哈？这一棵树得有5年到6年了从嫁接苗到现在结果长果有6年了就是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缺点它长得非常的慢但是呢由于这个果子好吃现在还不行哈，得等到中秋节前后的就差不多了。但是按正常熟的话，得等到10月1就这样。来，带大家去看看板栗，咱去上鱼塘来，给大家看看小刺猬。开玩笑哈，这是板栗，我们沂蒙山的板栗，还不熟。到中秋节左右的时候它就熟了，是不是特别喜人？像一个个像小刺猬板栗就是结成这个样子的。然后这下边一片全都是板栗，然后我就不带大家去看了。今年的板栗还行，没有减产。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边的一小部分果园，这边就是我身后的这些这是我们家的一小部分果园。这些果园嘛都是山楂，这个山楂呢就是咱们普通的山楂是普通的，就咱们平时吃糖葫芦那个山楂做罐头那一个这个树都50-60年了，都是老树了。走，咱带大家去钓鱼掰个玉米当鱼饵，就是还有那些猪羊还有那些桃都下去了，然后咱就不去看了大哥大姐们。然后那些冬桃就是那些冬桃离我家有点远就是离这稍微远点个，然后哪天我再专门给大家看咱先去上鱼塘。到鱼塘了姐妹们，然后就用咱这个玉米当鱼饵，然后钩子有点小，不知道能不能钓到大鱼，咱试一下吧再一个咱们小朋友没有家长的陪同下是禁止下河捕鱼的是不可以的不行的
嘿，上钩了，上钩了哈，姐妹们。个头不大哈，姐妹们。祝咱所有的朋友哈，那个身体安康，阖家团圆，年年有余啊！祝咱所有的大叔大婶、爷爷奶奶们啊，身体安康，寿比南山。然后那个咱呢，就是我们不太喜欢吃鱼，我们喜欢养鱼，说实话啊。然后再一个，这个鱼又太小，然后咱把它放掉啊。然后今天呢，雨也停了啊，我也得回去干活了啊。咱今天视频就这样吧啊，走吧。